自己。下面是更重要的问题，既然我们分析了死者面部的污渍是碳素墨水，那么我们是不是应该考虑一下碳素墨水来源呢？总不能是凶手杀完人又回家取墨水再来抹脸吧？那他何不用不远处仓库里的煤泥呢？那只有可能是随身携带的。你会随身带一瓶墨水吗？钢笔里可以有啊。对，这就是关键。我也认为凶手可能随身带有钢笔，带灌墨水的那种钢笔的人已经不多见了，这更能证明凶手是一个年纪偏大的人。同时农民工人一般不会带钢笔，所以凶手很可能是个从事和文字有关的工作的人，比如教师、文书、作家。年龄偏大，单身，从事和文字有关系的工作，精彩的犯罪分子刻画，范围确实作业不少啊。这是我说的第一个问题。我被陈支队长一夸，进入了状态，缓缓的接着说道，我还有第二个看法。昨天解剖的时候，我就发现两名死者的枕部损伤有些奇特，但是想不出有什么问题。死者枕部都有非常严重的磕碰伤，皮瓣多达30多处，也就是说凶手把死者的头在地面上撞击了30多次，其实以他的力度3-5下人就可以昏迷致死了，但凶手为什么要反复撞击呢？仇恨？也不对，我们调查这俩女孩没啥仇家，而且本案我们已经定性是性侵案件了。仇恨确实是一种解释，但是我更倾向于醉酒。醉酒？是的，醉酒后作案的特点就是不计后果，损伤严重，可以折射出醉酒后的凶手疯狂的作案手段。哎，那为什么不能是精神病作案？精神病作案和醉酒作案有明显的区别，精神病作案和醉酒作案都很疯狂，但是本质区别就是精神病不会有趋利避害的情绪，比如精神病作案后不会处理尸体，不会藏匿尸体。在本案当中，如果是精神病作案，绝对不会有用墨水抹脸的过程。而且精神病不会带钢笔。你们分析的非常有价值啊，我觉得凶手不会离现场太远，所以我们下一步将会对离现场最近那个小镇进行调查，重点查那些平时喜欢带那种灌水的钢笔的单身男性，年龄偏大。还有一个重点，重点查小镇上的饭店酒馆，27号晚上是否有符合条件的男人喝得烂醉然后独自离开的。知道了，限期8小时给我查出嫌疑人。闲不住的我不能忍受法医工作已经完成后苦苦等待侦查结果的煎熬，于是我跟随侦查员踏上了去集镇调查的征途。作为案件的幕后人员，第一次感觉其实侦查工作也是十分艰苦的。听东方点 com 整理发布最新章节，请登录中国最大的有声学习网站听东方点 com 查询收听。烈日炎炎下，我们跑到了第12家小饭店。27号，我们这生意好啊，我哪里记得住啊？麻烦您仔细想想。啊，我来找一下那天晚上菜单啥的，看能不能记下来。
我点了根烟，等着老板慢悠悠的翻着27号晚上的菜单。我说的嘛，我就好像有那么一点印象，镇政府的那个老秘书叫什么来着，叫老罗，那天晚上喝多了，一个人胡言乱语的。等等，一个侦查员慌忙开录音笔，另一个侦查员连忙打开笔记本。老罗，镇政府的老秘书，那天晚上他和哪些人一起喝酒的？一个人点了宫保鸡丁和小龙虾。他什么时候来的？什么时候走的？那我哪记得呀，反正挺晚的吧，但肯定是我10点钟关门之前，出门地滑摔了一跤，我还去扶的吗？侦查员对着我点了下头，意思是说时间点对得上。你和老罗很熟悉吗？一般吧，老光棍就喜欢来喝闷酒，你们不会怀疑他是杀人犯吧？就物业公司那案子？那是不可能的，他可是老好人呐。别猜了，今天调查也希望你能保密。侦查员说完拉我走出了酒馆。年龄、特征、时间点、醉酒等情况都高度符合，一个小镇子哪会有这样的小贺？而且这样性压抑的人通常性格内向，你们不去动手抓人吗？侦查员点点头。我马上和支队长汇报，你可以回宾馆等我们的好消息啊。侦查人员在密搜老罗家里的时候，就基本上敢肯定这个外表看起来忠厚老实的老文书就是这起案件的凶手。老罗大名叫罗峰，今年45岁，当了一辈子的政府文书，却没能混上个公务员的身份。他性格内向，收入微薄，小镇上他能看得上的女人都看不上他，看得上他的女人他又看不上。怎么说呢，他也是个文化人嘛。就这样，他孤单到了45岁，精神依托则是那一摞摞的色情光碟。27号其实是罗峰去相亲的日子，镇长给他介绍了一个离异的妇女，可能是那妇女听说罗峰不是公务员，所以爽约了。郁闷的罗峰就来到经常喝酒的小酒馆里，喝了个烂醉如泥。醉酒后，他胸中的欲火更是燃烧到无法抑制。他尾随一个年轻的女子，却跟丢了，而酒精的作用又让他迷失了方向。罗峰信步走着，就走进了物业公司。在这片空旷安静的土地上，他和刘杰一样，听见了浴室的水声。在镇政府工作，多少知道一些物业公司的情况，他知道这里有几个漂亮妞，说不准正在洗澡的就是呢。欲火就要从嗓子眼儿喷射出来，罗峰冲到浴室门口，一脚踹开了浴室的大门。姑娘的尖叫无异于火上浇油。谢林淼和黄蓉都认识罗峰，罗峰也看惯了这两个婊子对镇长书记的献媚。他要求黄蓉跪下来，学着色情光碟上的女人那样。毕竟是16岁的女孩，除非是老总安排的献身工作，除此之外，裸体暴露在男人面前让他们羞愧无比，甚至失去了反抗的意志。不反抗但有抗拒，黄蓉跪在地上嘤嘤的哭，死活不张开嘴巴。而谢林淼则看准时机想要逃离出去。眼看谢林淼就要逃离，罗峰的血液就像是要沸腾了，他冲过去抓住谢林淼的头发，把他摔倒在地上，机械地把他的头颅撞向地面。浴室的地面很快就被鲜血染红了。谢林淼死了，
黄蓉被吓坏了，黄蓉再也不敢反抗，乖乖地按照罗峰的要求去做。事后为了不让黄蓉告发，罗峰用同样的手段杀死了黄蓉。欲望的排泄和杀人的体力消耗让罗峰瘫软在地上，他似乎清醒了不少，因为他感到无比的恐惧。他听说人死后用泥巴抹脸，冤魂就会被困住，于是拿出随身的钢笔，挤出墨水抹在两名死者的脸上后，慌不择路地逃离了现场。罗峰想去自首，却又害怕死亡，而每晚的噩梦又折磨得他无法安生，所以在民警站在他面前的时候，他乖乖地束手就擒。我家的小狗超级乖的，从来不在外面乱吃东西的，也不会乱跑，每次我一声喊，它马上就能跑到我身边。眼前的这个妇女怨尤地看了一眼脚边趴着的宠物，这样的眼神我见过，当初我没能考上一本，我妈妈看我的眼神就是这样。这不是小狗了吧？大宝强调了一下小子。这条松狮突然站了起来，抖了抖身上蓬蓬的毛，伸出的沾满了口水的紫色舌头，呼呼的喘气，吓得林涛往后躲了躲。哎，你怕狗啊？你才怕狗呢，我是怕他那口水滴到我皮鞋上，新买的。嗯，老贵了。我学着林涛的习惯，和林涛异口同声地说，是不小啊，你这松狮比其他的要肥不少啊。侦查员说道。谁说的？妇女蹲下来抚了抚狗的毛。它一直很健硕好吧，一点都不胖，只是毛蓬松了点。十分钟前我们接到龙帆市局的电话，说是有条狗发现了一根骨头，有群众觉得不像是动物的骨头，就报警了。十一根手指的案件一直在牵动着龙帆市公安局和省公安厅每一个刑警的心，寻找第十一根手指主人尸体的工作也一直在开展，所以只要一听到有人骨什么的，法医都会第一时间到达现场。胡科长在接到110指令后，带着韩法医来到了位于龙帆市西北的一个郊区住宅区。今天早晨，一个男子报警说，他的邻居养了条狗，这狗不知道从哪里叼来了一根骨头。他以前是杀猪的，所以他觉得这根大骨头不是猪的骨头，于是报了警。眼前的松狮目露凶光，到嘴的美食被人夺了，心存不忿。根据这骨头的形态，我们可以果断判断，这是人的肱骨。胡科长介绍，肱骨头大小结节，肱骨滑车，冠突窝，三角肌粗隆，这完全符合一根肱骨的所有解剖特征。嗨，这个说不准，真就是十一根手指的主人呐。那骨头是搁哪发现的？大宝兴奋了。人群安静下来，我对大宝的问题很诧异，你这问谁呢？啊，对，这是狗叼来的。你这狗一般都去哪儿转悠啊？侦查员强忍着笑问妇女。就在附近呢，从来不跑远的。我觉得吧，方丈的尸体是在闹市区小区内被发现的，我们分析凶手的目的就是让我们尽早发现。那么如果本案是和方丈被杀案一样的话，尸块也应该就在这个住宅区。不可能，
我们当时分析手指的主人被杀是在方丈之前，那么这至少都一个半月过去了，这种热天尸块肯定臭到不能闻，如果在住宅区里早就被发现了。那这两起案件应该不是一串。别放弃，先找到这具尸体再说，说不定有转机呢。胡科长是我的老师，他拍拍我肩膀鼓励。30余民警已经开始搜索工作了，主要范围是住宅区周边的废弃工厂和农田，我们也加入吧。烈日炎炎下，30余名民警挥汗如雨的搜查着，警犬对腐臭仿佛不太敏感，在烈日下也有些精神不振。搜索工作进行到了傍晚，对讲机里才传出兴奋的声音：发现尸体，住宅区西北方向沿小路走约2公里，就在路边。对讲机里滋啦滋啦的响着，三组五组已经在现场，正在布置保护工作，请法医支援。石子小路很窄，勉强能通过一辆勘察车，大家都坐在车上没说话。我想如果是第11根手指的主人就好了，多条线索就多一些破案的可能，至少也能解了我一个月以来的心结。现场在石子路边的草丛里，侦查员们已经在现场周围拉起了警戒带，我们刚到，几十名村民就尾随而来，打算围观。啊，这条小路是通向一个坟场的，这有一小片坟场，有些年头了，市里曾经想组织移坟，结果一个村民去市政府差点自焚了，所以这个计划就流产了，这一片坟场就这么就保留下来了。现场呢是在路边，沿着这条路再往西北走几十米是个岔路口，岔路一直通向坟场，另一条呢通向一个小砖窑，不过那个小砖窑已经倒闭十几年了，也就是说这一片地带除了清明冬至祭奠一些祖宗之外是没有人来的。听派出所所长这么介绍，我们迫不及待地钻进警戒带。一个民警指着草丛中，都快烂没了，还是迪图发现的。迪图是一只警犬，正坐在民警身边，耀武扬威地伸着舌头。路边的杂草有半人高，如果不是仔细搜寻，还真不会注意到草丛里有一堆烂肉。可能是连苍蝇都觉得这堆肉没有什么利用价值，并没有想象中的营区满地，但是这堆已经快要腐败殆尽的尸骨旁边有很多躯壳，还有很多死苍蝇。看来前面十几天当中，这里是苍蝇和他们的孩子们欢聚的地方啊，可惜他们选错了地方，尸体有毒啊。我说完看看林涛，怎么样，现在我说话也文雅了吧？看来这至少放了一个多月了，都快完全白骨了。温湿度高的环境下，在空气中暴露的尸体只需要一个多月就可以完全白骨化，是碎尸。我用树枝拨动白骨，发现几根长骨的中段都被砍断，砍痕错综交叉有十几条，加之这么多死苍蝇，说明尸体可能含毒，这是和有着第11根手指的63专案极其相似的地方。尸体没有完全白骨化，还有着一些软组织相连。我让驾驶员打开勘察车顶的探照灯，把这里当成临时解剖室，开始了初步的尸骨检验。有四五个法医同时工作，尸骨检验工作进展十分顺利，发现也越来越多。死者骨盆和股骨相连，但是股骨中段被砍断，腰部骶椎被砍断。大宝说着，这和63专案的尸体分尸部位完全一致。等等等等，韩法医叫道，股骨是被一条绳索缠绕打结的，如果不出意外，
应该和六三专案中尸体的骨盆大腿被割槽捆绑一模一样。啊，死者头部和躯干没有被分离，头及躯干处于俯卧位，所以颈部软组织靠地面，没被苍蝇和蛆们吃掉。我正在找颈部的血管，看有没有什么发现。哎，这附近没有发现死者的衣物啊。死者的内脏组织应该都在，距离尸骨一米半的距离有一堆杂草倒伏区域，这里有一些腐败的相当严重的物质，目前看是内脏，附近有很多的死苍蝇。大家你一言我一语，负责记录的实习生有些混乱。我赶紧戴上橡胶手套，帮助王法医把那堆沾满了躯壳的烂肉一点点的翻出来看，每翻一次，我们的周围就弥漫出一股恶臭。心肝脾肺肾肠都在，上面应该还有气管和舌头，而且器官之间没有被割断的痕迹，和六三专一样，死者的整套器官是被凶手用法医常用的掏舌头法整体取出来的。串案依据充分，这两起案件应该是一个人做的案。胡科长挑了挑眉毛，四肢长骨和主要躯干骨骼没有缺少的迹象。大宝检验完最大的一个尸块，骨盆和部分大腿之后，又开始清理现场的白骨。他说完顿了顿，22、23、24，不，右手少了三节指骨。人的一只手掌有27块骨头，其中8块是腕骨，14块是指骨，5块是掌骨。为什么指骨是14块呢？人的大拇指是由2节骨头组成的，其余4指都是由3节指骨组成的。大宝发现少了3节指骨，那么就说明这个人的右手少了一根指头。栏目由重置商城华正批发赞助播出。好消息，重置商城南一门右侧第5季品牌男装折扣店现推出